大家好，欢迎走进海娟美食。快过端午节了，海娟做了一个好吃的大切糕，味道一点都不比买的差哟，满满的粽香味儿。这是我昨天晚上泡好的1斤半的糯米，拿起一粒轻轻掐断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给它多清洗几遍。清洗好的糯米控掉水分，接下来准备两种食材，一种是鲜粽叶，我已经用温水洗过了，一种是空心小红枣，这样做起来比较省事，用开水烫一下。准备一个模具或者是电饭锅的蒸帘，我这就是家里电饭锅的蒸帘。清洗好的鲜粽叶我们给它摆放在篦帘中，一片挨着一片的压，然后我们沿着边缘先摆上一层大枣，底部摆好红枣后，我们给它放上一层糯米，给它铺平，压得紧实一些。铺好之后再摆上一层红枣，再撒上一层糯米，给它压平压实。第二层糯米也完全铺好了，然后我们沿着边缘处把这个粽叶给它往中间铺平压实，一片一片的给它叠加过来。接下来蒸锅中我们放入这个篦帘，放进来，上面搁个模具底托或者是蒸帘都可以，压上一摞盘子让它更紧实一些。接着我们给它倒入清水，看一下我们加入这个清水的量已经没过这个红色的盘子边缘处了。上面如果不放盘子也可以改制放上一个盆，装上半盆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把水烧开，中大火蒸1个小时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把火关掉。关掉火以后再焖上3到4个小时，看一下锅里的水，这锅里的水看一下已经剩一半的水分了，所以这个水刚放的时候一定要放充足。时间到了，可以拿出来脱模了，盘子都已经差不多冷却了。出锅，这个糯米糕在锅里已经停留了4个小时了，但是还是特别的热，倒扣给它脱模。看一下，特别的完美，也可以直接这样切，带着一点粽香味，我们也可以给它打开再切，浓浓的粽子香味。看一下底部，特别的漂亮。刀上最好沾一点水，因为这个切糕还很热。看一下里边，软糯香甜，红枣整齐的排列，浓浓的红枣香，还有粽香味。接下来一片一片的，我们给它切开。因为这切糕还热着呢，有些不好切，一点一点的给它切开。看一下里面，特别的漂亮，真的是软糯香甜，想吃就吃。一个大切糕我们吃不了，可以放在保鲜膜中，然后搁在冰箱里冷藏或者冷冻，想吃的时候拿出来随时加热。谢谢您对海娟美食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